暴风少年狠狠戳中了，这哪里是新歌，明明是杰哥给所有粉丝的新年热血 buff 呀！这旋律，这节奏，一听就是最有章节味的燃曲。礼物还得看杰哥，这一刻感觉又变回了那个小小的老子。歌词里，美丽全都不好驯服，喜欢说不。像一把小锤子敲在被压抑、被规训的心上，把不愿随波逐流的执拗喊得明明白白。暴风沙，我浑身是伤，痛着少年的鲜花。致风沙里攥紧的花束，是被现实磨得狼狈却仍不肯丢的柔软。少年的棱角与温柔被揉到恰到好处。13年前一首逆战燃遍大街小巷。Come on， 逆战逆战那夜，王牌要狂野。13年后，暴风少年接棒。我几座废墟，几次迷途，我的逆战拉开序幕。从逆战到暴风少年，杰哥的歌永远揣着一股向上的劲儿。他陪我们从课桌前的青涩莽撞，走到职场里的跌撞成长，却总能在旋律响起时，把藏在心底的少年气重新点燃。